火烧烤肉片，肉质鲜甜多汁。或是吃火锅涮牛肉，让人忍不住一口接一口。不过餐厅的和牛、雪花牛以及雪花猪这些肉片都是真的吗？我只会说好吃不好吃，没有标示的话，其实消费者很难从肉品上去分析。不过卫福部规定7月1号起，业者得标注注脂牛，引发外界关注。但究竟注脂牛是什么？毒物科医师指出，业者拿天然肉品把脂肪组织或食品添加物打进里头，民众长期吃下来有罹患心血管疾病的风险，三高患者更得少吃。三高病人、血脂肪过高民众要注意，担心说过量摄取的话，可能你的血液中的胆固醇、三酸甘油脂浓度又过高。从外观又该如何分辨？专家指出，注脂肉的油花分布过于均匀，至于天然肉品则是油花自然，肉质也较紧实，但如果是煮熟后相对较难辨别。注脂肉呢，它注入的油脂看起来就是会同样的粗细大小，然后看起来会相当不自然。另外还有重组肉是透过切片碾碎粘着制成的加工肉，磷酸盐含量高，不少汉堡排、肉丸、香肠都算重组肉。由于磷得经由肾脏代谢，洗肾患者应避免食用，建议民众吃肉前得多多留意，才不会花钱又伤身。记者韩志兴、王柏英台中采访报道。